美国的 App Store 下架微信及 TikTok，那之后怎么使用微信呢？那其实你不用担心。首先，App Store 即使下架一个 App，它并不会影响已经下架的 App 的正常使用，所以你暂时受到影响就是不能接收到最新的更新。所以，只要微信或者 TikTok 没有特别诱人新功能，让你一定要下载最新的版本，你完全可以继续使用手中的 App，直到事态好转。但当然了，对于新买手机的用户，以及确实想跟着最新版本的用户呢，也不难。对于安卓用户来说，最简单办法是直接下载微信或者是 TikTok 的 APK。那 APK 呢，就相当于是一个安装文件。比如说你在 Google 上搜索微信 APK 这样的信息，就会出来最新可以下载的链接。那你只要让你的手机允许你安装第三方的 APK 就可以了。那对于 iPhone 手机来说，一种可靠的方法是，你可以在 App Store 里面把用户的所在国改为其他国家，比如说你可以改成加拿大，甚至改成中国。一般只要你没有在美国的 App Store 里面欠钱，或者有一些需要月付的账目的话，都是可以直接改的。那地址你可以随便找一个当地的地址，那信用卡信息选择 None 就好了。当然了，我自己用的方法呢，是直接从中国大陆购买一台华为或者其他中国品牌手机，只要你在大陆有个手机号，就可以使用这台手机里的应用市场啊，一直来下载中国版本的软件。那至于华为手机如何安装 Google Play 好下载美国软件呢？如果需要的话，以后我会介绍。但中国市场上的手机价格加上运费也比美国便宜至少一两百美元，也是非常好的选择。好了，如果今后事态有任何变化，回来找我，我会继续提供新的解决办法。